那我们在评选的过程当中，我自己在看设计图的时候看得比较细一点点，一方面是因为我对于我来说，礼服的设计它有很多细节，而这个细节不是只有在平面的设计图要特别呈现出来。我要特别提醒今天所有的这个来到现场的入围的这些优秀的选手们，接下来在制作的时候可能要把这些细节真正的呈现出来。另外还有在面料之间的取舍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因为有过去年第一届的经验，其实第二届一定可以做得更好。那我会发现其实很多礼服的设计上面，其实材质是很重要的，有些时候不是只是想要让它蓬而已，你要让它蓬得有道理，了解我意思吗？ OK， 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 Daniel。 对啊，这期很荣幸我可以打到第二名的这个评审团里面了。我只可以说我觉得好像每一年工作越难做这样子，对，因为我觉得这期的取材者都很优秀的你刚才我们要听到是有200多个人哦，然后只有20人可以入围，所以我先 congratulate 全部人这些入围的，你弄得我们的工作真的很辛苦的。一些意见我觉得说这次我觉得要谢谢我觉得三个里拉范迪斯的 hotel， 因为我觉得我也是一个设计师，我觉得有这个平台可以去把自己的创作落出来去给大家看，是一个很我觉得很幸福的事情，对吧？所以谢谢你们给我们设计师的有这个平台的。然后我觉得一些小的maybe idea 可以给你们分享，所以我觉得我看了你们很多图，我觉得都充满了很多创意，对吧？然后我觉得是可以把你们真正的想要的这个视觉给真正做出来，可以不管说我觉得一切的一个想法，就把你的个性跟你想要把这个 idea 的呈现出来，我觉得这个自信是最美的，对吧？所以谢谢大家，很looking forward to 我们这个 final 的这一天，谢谢。